别动，再动我开枪了啊！干啥有毛病啊你啊！上一边玩去得了，哪次不是我没动你就开枪了？天天就整天没用。不是你啥意思啊你啥意思啊？啥意思你不知道啊？把那玩具枪收起来吧啊！赶紧把这给我换上一会儿。不是啥呀？这个好咋的啊？当然好了，这个是恒源祥的虫草内裤，姐夫跟王哥现在他们都穿这个。那天洗澡的时候我看着我才给你买的，一盒里面有3条，你看都是这种独立包装的。哎呀，这包装挺精致啊！包装精致都是次要的，你得看穿在身上的感觉。这个小内裤它是真真正正添加了虫草精华的，尤其是像你们现在这种过了30岁以上的男生，最适合穿这小内裤了。你看外裆这个位置啊，还做了128克的透气网筒，它就像一台随身携带的心魔系统，随时调节那里的温度，让你保持一整天啊都是舒适凉爽的一个状态。而且它这个小面料用的是155支的超薄小冰丝，它薄的像小凉皮一样，贴肤穿啊冰冰凉凉丝丝滑滑的，特别舒服。哎呀，你穿这个小内裤出汗它都不沾身，真的老得劲儿了。而且腰边弹力还很大，将军啤酒肚都是可以轻松驾驭的。看它内裆这个位置啊，做的还是单向导湿的。当它遇到潮潮湿湿的时候，它就开始出来工作了。哪怕你开一整天的长途汽车，这个位置都不会说潮乎乎闷汗不透气的。而且腰边这个位置还很贴心的做了一个换新提示，当这个小雪花变成粉色的时候，就提示你该换新内裤了。哇，这也太牛了吧！那当然了，要不现在李哥他们能穿这个吗？我看那天姐夫穿，他说得劲儿，我就赶紧给你买上。看看，媳妇儿，就这3条，这一盒不得100多呀？你说的是专柜价，现在有活动，你点开我这个链接看看，现在价格老合适了，直接3个颜色包邮到家，各个年龄段都是可以去穿的哈。啊，那我试一条吧。去吧，赶紧去试去吧。啊，哎呀，真凉快啊！